我是小哈。因为我看很多都这样拍啊。啊！救命啊！现在呢是礼拜五的下午，我们要出发去宜兰。我们去宜兰要干嘛呢？就是有在看我们的影片，应该知道我最近变黑了，但是黑的很不均匀，所以呢，我们打算就是隔天早上去宜兰的海边把它晒得均匀一点。我选了一个住宿，我觉得它蛮棒的，它可以晚上6点以后入住，然后下午2点以后退房，我觉得超赞的。我会去完海边以后可以回饭店洗个澡再离开。我选的地点在宜兰市的烟波大饭店。那现在呢，我们就是出发去宜兰喽 ，Go！现在我到我们住宿饭店啊，是烟波宜兰馆。然后我想来开箱一下我的房间，其实我觉得蛮雅致的。那这边是门进来的地方，那它一进来呢，左手边就可以看到琉璃台。被打开来，我刚刚有稍微开了，有2个，一个漱口杯，然后还有牙刷、梳子、刮胡刀、棉花棒，还有浴帽。这边看有2个擦手布，就是那种小毛巾。这边打开来看呢，就可以看到吹风机，算是蛮大只的。再来就是冰箱，好，没东西。这边就是卫生纸，它卫生纸盒蛮漂亮的。然后这个就是热水壶吧。往上一看，它有送 UCC 的3合1咖啡包2包，日月潭的这什么红茶跟乌龙茶，2罐矿泉水。2个杯子，一进来的右手边就是它的厕所，再来就是洗澡的地方，2个大毛巾，然后这边应该就是放衣服的篮子。接下来呢，就可以看到这边可以放置行李的地方，然后这边就是2小床，我还蛮喜欢睡2小床的，我觉得分开睡可以比较不受干扰。然后床旁边就可以看到一个小柜子，这边就有按钮，然后各种插座，就是每一种国家都适用的插座。从床这边看出去可以看到电视，再来往这边看有2个沙发跟一个小圆桌，再往这边看有电话，然后遥控。还有服务指南，房旁边也有这些基本的开关。它这边充电还有那个 USB 孔，然后这个网路线。这边是衣架，你可以挂衣服。它外面有阳台诶，早上应该会蛮漂亮的吧？我给大家看一下。好，又回来这边了。然后它顶楼呢有很适合拍照的地方。那等一下我们就去顶楼探勘看看。Stuck here with you. Here with you. Here with you. We don't have to go back to what we used to. Rather than stay, make a new life with you. This must be fate, must be a sign. So lost here, lost forever. I love being stuck here with you. Here with you. So let's get lost out here. No one else out here. Find ourselves out here. 你说现在在干嘛吗？请问你现在在干嘛？点外送，没吃饱，又不想出去，然后来宜兰也是要用外送平台点吃的。Tomorrow， 大家早安，现在是第2天的早上。那刚吃完早餐，然后也不算忘记拍啦，没有拍吃早餐的过程。那他们的早餐呢，简单说一下心得，就是觉得还 OK。
评价大概7分左右吧。有咸酥鸡，有薯条、茭白笋、香肠、荷包蛋，然后稀饭类、面包类、牛奶，然后各式饮料，还有现煮面线，还有沙拉、凉面。其实种类算是蛮多，环境上来说算是蛮不错的，也干净。等一下呢，我们就要出发去乌石港晒太阳啦，出发！好热哦，有拍到好看，不能拍到肉肉，只能拍奶奶。怎么还小？这样会不会有痕迹啊？这样会不会有痕迹？你不是要裸晒？Nobody knows how to find us. It's turning out to be a perfect day. I just wanna leave our normal lives behind us. So let's get lost out.